自从角角火了之后，大家都说他有点不太聪明的样子。看着清澈的小眼神，多少有点睿智。这孩子不光不聪明，还傻呢。果然床上尿尿，厕所里睡觉，还经常把自己玩没了。看到大猫也不怕，还敢招惹鱼丸。你们见过吃饭这么奇葩的小猫吗？哎，你别抢啦！以前给鱼丸选粮只关注高蛋白，但长期吃又怕它营养单一。后来做很多功课，选了这款百利冻干生平粮。百利本就是高肉高蛋白的强势代表，现在又加了7合1冻干，优上加优，一包全满足。角角还要多吃点才能打败鱼丸哦。哎，这是又去哪？让你吃饭没让你吃屎。